怎样才能获得幸福？Vai insegnare. Puoi fare entrambe le cose. Abbiamo tutta la vita davanti, puoi fare tutto quello che ti piace. 这里是金熊猫放映室，用三分钟解读一个好故事。在改编自火遍全球的畅销书《那不勒斯四部曲》的意大利电视剧《我的天才女友》第三季中，来自那不勒斯贫困区的女孩莉拉从小就聪明好学，才智非凡，被好朋友莱农称为我的天才女友。然而由于贫穷，莉拉还是只能被迫辍学。才华没有给莉拉带来幸福，她将获得幸福的下一个赌注押给了婚姻，然而得到的只是无尽的伤害。忍无可忍的莉拉带着年幼的儿子净身出户，远走他乡，却又不得不在香肠厂中为了生存而苦苦挣扎。莉拉像是一面镜子，照出了和她一起长大的莱农的影子。在这个反面教训的警醒下，莱农更加觉得或许努力读书逃离故乡才是自己的出路。当第三季的故事开始时，莱农终于通过笔耕不辍实现了莉拉当年的梦想，成为一名作家，而且也即将通过嫁给成功人士获得地位与财富。不过这一切都不是他最想要的。那么给莱农带来幸福的会是事业吗？在那个充满动荡与变革的年代，他的写作事业带给他的并不完全是掌声与喝彩，更有因性别偏见而衍生的恶意与挑战。又或者可以试试爱情。很多年前，莉拉曾经情迷于风度翩翩的大学生尼诺，但还是在激情褪去后和他渐行渐远。这一次，尼诺的魅力同样蛊惑了渴望被认可的莱农，但这场蠢蠢欲动的感情注定将会是飞蛾扑火。再或者，他们还可以寄予希望的最后一样东西是友谊。正如多年以后，这对走上不同人生道路的双生花，并没有因为学历、地域、阶级等方面越来越大的差异而割袍断义，反而在彼此最需要对方的时刻相依相守，不离不弃。他们可以分享对方最隐私的秘密，可以携手回到曾经给他们留下苦难阴影的故乡老城区。他们或许也曾互相较劲，但最终他们从彼此身上汲取着力量，在命运的风吹雨打中永不言弃。是不是天才无所谓，但也许每一个平凡而不凡的你都能在我的天才女友第三季中看到你自己。金熊猫奖参评作品持续推介中，敬请期待。